贵婉是谁？小子，我就想知道，我在贵家有无名分？有。原来你的名字就叫贵婉。好一个，我原来的名字叫贵婉。小子。 我的态度怎么了？我已经是很低声下气的在请求一个答案。贵君们，你一生下来就踏着一马平川的大道，而我资历平，是一个游领之子，踏着坎坷的世路漂泊，二者生来不公。 岂可同日而语？你的意思是，这是在怪贵家喽？嗯，我是多年积怨，一朝有悟。不瞒各位尊贵的客人们，我知道，今天大家到这里来，都是给贵君们撑门面的。 你们都是来锦上添花的，但是，我不得不遗憾地告诉各位，今天恐怕不能如各位所愿了。我之所以肯站在这里丢人现眼，就是为了向这位尊贵的老爷探讨一下我凄凉的身世，为我含冤受屈的母亲讨一个公道。